就在昨天，有粉丝跟主播说，主播能不能去找蚂蚁窝，直接带上战神炮，直接带上春雷炮，直接带上我们的无响炮，去安排一下这个蚂蚁窝。专业的放炮人带上齐全的装备，直接出发去安排一下这个蚂蚁窝。来到了户外，我们仔细寻找，终于找到了蚂蚁窝。直接安排这个蚂蚁窝，直接拿起一个战神炮，直接准备开点。直接开点，撤退，效果不错呀，直接干出一个大坑，直接拿起一个春雷炮，直接塞进这个蚂蚁窝，直接准备开点，撤退，这也太猛了吧，直接就扩建家园了呀！